高雄有一间烘肉店，这炭做麻里锅比店已经开13年了。最近伊家的员工讲，这税厝租金一直有悬，去年7月50万，今年要加300万，业者是无要租啊，做到6月为止。这陪厝中人就分析讲，这租金呢是超过当地行情，也因为这地主有建商背景，真有可能是有其他规划。规岛等要烘的食材，佮加炭火烘，看到真好食款。开业13年的炭做麻里糕米店，是这个品牌伫高雄第一间分店，人客榻榻店，即马煞因为起厝租特别休业，多少还是会有点可惜吧，因为毕竟它真的就在这边也开蛮久了。糕米店当年开2亿装潢，因贵甲厝主签长约，月租金是50万。土地2021年换人了后，续约去年6月到期，新厝主7月开始起厝租到196万，改1年一签。产业表示勉强拍平，今年租金一群起价360万，起价幅度超过8成。房东认为租金超过当地一般的行情。以店面来说，跟去年同时期比，约莫上涨有1成的空间。然后租金的话，这个单坪行情大概1500到2000上下，但是比较热门的区段的话，有到将近3000的单价。竟然真济的美术馆地区，这几年的房价厝租一直起。据我了解，地主是出名建设公司董事长，以个人的名义买，房中得约，得到土地时阵，应该已经做好中长期规划，起租金可能得考虑是不是符合投资效益。这真的是一个很难的决定。台南的园区目前也有职缺，那就是依每一位同仁的意愿去做安排。在员工时代那边有，所以说距离的话应该也不是问题。糕米店对内公告要营运到6月22日，目前店内差不多120个员工，依照意愿安排到高雄其他分店，也是到台南园区工作。业者表示，若是调到台南，会提供半年免费的宿舍，确保员工的工作权未受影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